多，哎着，哎呀，哎着。可能是今天拍大浪冲到水坑里了，鱼鳞都掉了。一条，哎，还活着，追到里面。这是什么？现在刚才看见两条啊，鱼还是很臭的，还有鱼，再冲一下。有40个。哎呀，水坑大来鱼多，水坑大鱼多，又是两条啊。可能是成群的，今天风大浪大，可能成群的拍找到了。一落鱼球，来了，啊，这边还长了这么多海葵啊！看它的年龄一定很高啊，值不了多少钱，可能5块左右吧。我的，带走。那小的给它换成大的。哎呀，断了。长得这么大，哇！这个海里藏在里面，又是一个马格里，大，哦，这里鱼太多了，太多了，来，个头不错啊，个头挺大的，来，水性我来摸一下，成群的，哎呀，小的，哎这。这个水坑可能很多年朋友没派人有干啊，今天派我抽干了，里面藏的大货哈，都是成群的，哇，勾起来，成群的，也有的猪猪爷爷，哎呀，水坑大，鱼儿多啦，19公多啦，一堆呀，1、2、3条。哇，还有条皮皮虾，晕头转向，个头这么小的，挺贵的，藏在里面。水桶钓，倒翻钓来了，再摸，哇
今天可能是碰了老婆的运气啊，这个橘头够很多啊。来，这个小的挨了，再摸摸有这么大货了，哎，是的，太刷了，不想吃你们，没有了，哎呀，成群的，哎呀，成群的。看看今天的作小海钓5.5左右啊，有90公大的，过头不错，带走。还有3个板壳的，一些大的带走。哦，大海，大海，过头不错的带走啊。